跟我们宗教界的朋友，有些我们在不同的场合已经见面过好几次了。不甘被韩国瑜踩点，加上蔡英文一早跑庙回防新北，蓝绿互别苗头，再锁定宗教大饼，互不相让。请大家帮我宣传，因为我们的执政团队确实很努力。来敬伯俊一定要跟大家报告，我们在治安上面做得很好，虽然有些地方有时候有一些事情。抢宗教票却充满浓浓政治味，小英开酸韩国瑜，内政部长徐国勇更是假日陪跑竞选行程，还力推内政部宗教科改宗教司，大抢宗教票。韩国瑜要对抗的科是庞大的行政团队。庙眼光放远，走访的不止传统庙宇，还到全台最古老教堂圣母殿，神父亲自迎接，体验寒流大进场。天主的庇佑，让每一个天主教的信徒大家平平安安，我们的台湾所有的2300万同胞也都能够平安幸福美好。我近来也常去我们基督教的教会啊，跟我们的牧师们啊，在一起。蔡英文致辞硬扯基督教，就是要跟韩国瑜的天主教互别苗头。这是李孟常、温文轩、N3G小组台北报道。